我们这个实验是在做那个应变规的演练啊，它主要是测量应变，是这样。然后介绍一下实验器材，主要的试片是用这个铝片，然后用到这个就是应变规，用单轴的，然后还有砂纸200跟400，还有对位胶带跟绝缘胶带。然后因为我们还会用到那个 System 5000，所以要有那个线路接到机台上，所以需要用电线还有端子。然后连接电线的这一端要用焊接机来做焊接的部分，这样子。然后粘贴应变规的时候，必须要先涂催化剂，蓝色这一瓶，还有粘着剂，让它粘着在试片上。然后补充一下那个焊接这一台焊接机的那个，还要使用这个焊条，对，用这个去焊，这样子。然后主要我们粘贴完应变规的时候，我们要开始做测量的部分。然后主要测量的机台是这一台System 5000。然后我们先用这个半完成品来做测量。然后一开始放应变规会连接端子，然后接到机台上，然后开始做设定。然后我讲解一下量测应变的原理，就是我们会给它一个试片，然后给它重量，然后给它重量的时候，应变规会侦测它长度的变长，所以它会去用System 5000会去测得应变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我们这个是实验会做3个重量，大中小3个重量，然后去做误差的比对。然后我现在简单的介绍一下程式的设定。一开始先选取我们的应变规的样式，然后再选取我们试片的材质，然后这边是做跟应变规跟机台做连接的部分。这边是你做实验的时候你要截取的部分，这边是归零，因为我们现在这里还没做连接，所以他们会出现offset 的这个字样。然后假设我们全部设定完的时候，开始做实验，就会从这里去这个 strength 应变这边，然后调这个图，然后再按 start 就可以开始释放重量上来做侦测，就是量取应变。我们做实验一开始要用砂纸，然后我们在磨这个试片的时候，要记得用单方向的方式。然后磨到
你要取的那一块平面是光滑的位置，然后再换400沙子，一样也是单方向。对，然后400磨完之后，我们还要用这个清洁液。蓝色是中性，红色是弱酸性，然后我们的顺序是中性、弱酸性，然后再回来是中性。那我们先拿取名片。一样在擦拭的时候也是要单方向。再换酸性。再回来是中性。OK， 然后清洁完的时候就可以拿应变规用镊子把它夹出来。然后应变规的亮面是正面，所以两面要朝上。然后调整一下位置，然后再用对位胶带把应变规做粘贴。然后再把它撕起来，让应变规的反面朝上。在撕的时候，尽量以45度的角度。预定好之后，在应变规的背面涂这个催化剂。不要涂太多，然后等催化剂干的时候，再用这个粘着剂。你要等一下。然后现在催化剂干就开始涂粘着剂。然后尽量把粘着剂推出来，这样子会比较容易快一点干。然后等大概5到10分钟，等它干之后，就可以做线路的连接。然后我们这个实验到最尾端的时候因为我们有3个重量去做量测，所以会看到图形有3个高峰点这样。然后我们在取数据的时候，要取平稳的这一段去做
算，因为我们最后实验要算那个一值，对，然后这个都是应变，然后我们透过简单的公式可以去算。然后假如我们做到第10秒到第12秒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从 Excel 来看准确的数值。好，我们就找到第10秒，然后我们就从第10秒的这个数据一直拉取到第12秒，然后去做平均值的部分，然后再去做简单的算式，就可以算出我们想要的东西，然后再去做误差比对，这样子。通常实验没有错的话，都会在 5% 以内，误差都会在 5% 以内。